烟花散尽之后，贵阳的夜风里还残留着硫磺雨光的味道。8月的城市本该闷热，可那一晚，几万人仰着头，看金红色的火星子从舞台后方炸开，碎成满天星屑往下坠。没有人说话，或者说，几万人同时在说话，用尖叫，用哭腔，用那种憋了很久终于喊出来的，带着颤的周深2个字。他站在光里，也仰着头。后来他在社交平台上发了一张大合照。8月13号了，演唱会早已落幕，照片里的笑容却还带着现场的余温。配文写的随意，像是跟老朋友补一句不好意思啊，发晚了。但紧接着那句话把随意的语气一下子拽深了，相遇永远不嫌迟，彼此奔赴本身就是奇迹。你仔细想想，一个歌手连续3年把巡演里最特殊的一场留给同一座城市，不是北京，不是上海，不是任何一个商业价值更大的坐标，是贵阳，是那个他长大、吃饭、说着一口不算太标准的方言，被山和雾气包裹着长大的地方。这件事本身比任何舞台设计都重。我其实特别想聊聊方言这个细节。他在文里专门提了一嘴，在家乡唱歌不用太纠结方言够不够标准。这话听着轻描淡写，但你把它放到一个职业歌手的语境里，它其实是一种很罕见的松弛。你想想，他平时在舞台上是什么状态？每一个音都精确到近乎苛刻，每一次咬字都打磨过无数遍。可回到贵阳，他允许自己不标准，允许那个字拐一个不太对的弯，允许某句尾音带着本地人才懂的腔调。那不是失误，是回家，是那种你推开家门不用切换普通话，不用端着的最原始的状态。他唱好花红的时候用的就是这副嗓子。那首贵州布依族的老歌，旋律 simple 的像山涧里的水，可从他嘴里用那种带着泥土气的方言唱出来，底下几万人安静了。不是那种被震撼到说不出话的安静，是另一种，是我认的这个声音，这是我奶奶哼过的调子的安静。然后他还唱了每个人新歌。我不知道他在写这首歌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贵阳的观众，但那天晚上那首歌落在那片土地上，意义就变了。每个人3个字，在那个语境里不再是泛指，是台下的每一个声迷，是举着灯牌喊到嗓子哑的姑娘，是带着孩子来的父亲，是坐了3小时高铁从遵义赶过来的学生，是每个人，是具体的有名字有故事的每个人。他说感恩这2首歌相伴。我读这句话的时候停了一下，一个唱了那么多年拿了那么多奖的人，用感恩2个字去形容2首歌，不是满意，不是骄傲，是感恩。好像那2首歌是活的，是陪他走了一段路的朋友，他欠他们一句谢谢。说到陪这个字，就不得不提那棵许愿树。演唱会现场布置了一棵许愿树，这种设计说实话不新鲜，很多演出都搞。但周深在文里写了一句很奇怪的话，他说那棵树伴着大家一同成长，不是见证，不是承载，是一同成长。好像那棵树跟台下的观众一样，每年长一点，每年多挂一些纸条，每年根系往土里再扎深1寸3年了。那棵树如果真能记事儿，他大概记得第1年来的那些人里，有些今年没再来，可能生活变了，可能去了别的城市。但也有一些面孔是重复的，去年在这棵树底下许愿的那个人，今年又站在了同一个位置。树长了1圈年轮，人也长了1年的故事。我觉得这是整件事里最温柔的一个意象，比烟花温柔。烟花再绚烂，3秒钟就没了，变成一缕白烟消散在贵阳的夜空里。但那棵树在，它笨拙地、缓慢地，一年一年的在那儿，不夺目，不炸裂，但它在向那些跟了3年、5年更久的歌迷周深管他们叫生迷。这个称呼最早是粉丝自己取的，谐音深迷，后来变成了一种带着亲昵的自嘲。我们是生的米，还没煮熟，还在被这个世界翻来覆去的讨喜。但周深每次提到这2个字，语气里都有一种很认真的郑重，不是偶像对粉丝那种程式化的感谢支持，更像是我知道你们在。这件事本身让我觉得不孤单，他在那篇文字里致谢了生米，也致谢了所有听众。这个所有用得很大，不只是买了票进场的几万人，也包括那些隔着屏幕听的，在深夜戴着耳机单曲循环的，可能从来没喊过他名字，但确确实实被某一句歌词接住过的人。他把他们都算进去了，然后他写了一句让我反复看了好几遍的话。他说，愿众人珍藏这份快乐，认真书写属于自己的人生篇章。你注意到没有？他没有说愿你们继续支持我，没有说下次演唱会见，没有任何一句把重心拉回自己身上的话。他说的是你们的人生，是你们自己的篇章。好像那场演唱会，那几首歌，那棵许愿树，那片烟花，都只是借给你们用一晚上的东西。天亮了，你们得把灯放下，
走回自己的生活里，去写自己的故事。他是一个歌手，但他在那个瞬间更像一个在路口跟你挥手的人。他说，好了，今晚的快乐你收好，然后去过你的日子吧。这种分寸感很珍贵。在一个偶像工业把陪伴做成消费品的时代，他反而在说，你不必一直在这里，你的人生比我的演唱会重要。但他又说，期待日后再度相逢。这两句话放在一起，一点都不矛盾。不是你必须来，是如果你来，我在。不是绑定，是刘雯。我忽然就理解了他为什么迟了才发那条动态。不是忙，不是忘了，大概是那种散场之后坐在后台，妆还没卸，耳朵里还有几万人欢呼的余震，忽然不想说话，想一个人坐一会儿，想把刚才那2个小时在脑子里再放一遍，想确认一下这一切是真的。然后他拿起手机翻到那张大合照，几万张脸挤在一起，有些清晰，有些模糊，有些在笑，有些在哭，有些举着灯牌，有些只是单纯的仰着头。他看了很久，然后打字，打得很慢，因为每一个字他都想说的准确。相遇永远为时不晚。这句话如果放在别的语境里，可能只是一句漂亮的场面话，但从他嘴里说出来，从贵阳说出来，从连续3年同一片土地上说出来，它有了重量。它意味着，哪怕你今年才第一次来，哪怕你去年才听到我的歌，哪怕你犹豫了很久才买那张票，没关系，你来了就够了。不嫌晚，贵阳的烟花年年都放，但每一年的烟花底下站着的人心境不一样了。有人第1年来的时候刚失恋，第2年来的时候换了工作，第3年来的时候怀里多了一个小小的会跟着节奏拍手的孩子。烟花还是那个烟花，可它照亮的面孔每一年都在生长，就像那棵许愿树，就像周深自己。他3年前第一次在贵阳开唱的时候，大概也紧张，在家乡人面前唱歌，跟在任何其他城市都不一样。那些看着你长大的人坐在台下，你的小学同学可能在第3排，你家楼下粉店的老板娘可能举着手机在录，你没办法表演，你只能是。3年过去了，他大概终于能在那些目光里彻底松弛下来了。所以他说，方言不用标准，所以他允许自己在台上笑得像个孩子，所以他敢唱好花红，那首太土了，太旧了，太不流行的歌，因为他知道在贵阳没有人会觉得他土，那是他们的歌，也是他的。写到这里，我其实想说，这篇文章本可以写成一篇很标准的娱乐报道，几月几日谁谁谁发了什么，说了什么，粉丝反应如何，信息点列完收工。但我不想那么写，因为周深那段文字里有一种东西是信息点概括不了的，是一种笨拙的、真诚的、带着点不好意思的深情，是那种我不太会表达，但我是真的很谢谢你们的笨拙。是一个在舞台上可以唱出最华丽高音的人，回到家乡之后，忽然变得词穷，变得温柔，变得只想说一句你们真好的那种笨拙。这种笨拙比任何精心设计的文案都动人。8月14号了，烟花的硫磺味大概早散了，许愿树上多出来的那些纸条会被工作人员小心收起来，舞台拆了，灯光灭了，几万人回到了各自的城市，各自的工位，各自的厨房和各自的深夜里。但有些东西留下来了，留在那张有点糊的大合照里，留在某个人手机备忘录里记下的那句认真书写属于自己的人生篇章，留在某个小孩的记忆里，妈妈，那天晚上有好多星星从天上掉下来，留在周深自己心里，变成第4年、第5年继续回到贵阳的理由。他说期待再度相逢，那就再度相逢吧，不急。相遇这件事从来不嫌晚。